快乐的时光总是过得这么快，我们让甜蜜来说说今天一天的感觉。1、2、3，来。我是阿良的心。沙兰的心。好了，好，你先讲。你要说前面那一句，好，我们让田真来讲今天一天的心情。你不要一直感晃，觉的啊。你有什么感觉？大家好，我是刘感觉。好，那我们让甜蜜来讲。你要先说好了还是？好，那我们让甜蜜来看今天一天在迪士尼玩的心情如何？有一些段落很高兴，有一些段落不高兴，就是因为呢有一个人他很爱自己走来走去都不管我们，然后还有就是，好，下一位。还有就是今天我们有吃一个很好吃的一个烧饼，然后它里面是意大利面的那个肉酱。你讲话看着我，然后不要一直晃。然后还有就是我们有玩一个海盗船，我们觉得不是海盗船，就是那个泛舟，然后很好玩。泛舟，然后会突然下去，然后看很多。然后我就以为我们会全身都湿掉，然后幸好没有全身都湿掉。然后还有就是我们有去玩那个云霄飞车，然后呢，我绝对没有大叫，我都不叫。你一下就大叫。我没有大叫。妈妈有录影。然后真的。应该不知道是谁吧？然后还有就是我们还有去吃薯条。那你觉得最可惜的是什么？最可惜的就是，妈妈觉得最可惜的就是没办法看表演。我觉得还有一个最可惜的，然后因为风太大，烟火取消。对，然后我觉得最可惜的好像应该就是新带路。对，新带路。那爸爸觉得最可惜呢？我想要去买新带路，只是新带路在海洋。我们那个表演，米奇米妮的表演。对，米奇米妮的表演。只是呢，爸爸可惜的是他更可惜的是时间不够用。对，但是爸爸也很高兴。可惜的是，我还没讲完。你好，我的刘感觉。还有最可惜的，爸爸觉得，爸爸今天很高兴，因为他看到很多日本真的。好，那你要跟大家说拜拜。要怎么推荐给大家？很好，只是人很多，然后要平日来。秘密啊。要选就是人很多是正常的，然后要选天气好一点，不然超级冷。那个室内跟室外温差很多。好，拜拜。